卢姐说我这个760的颜色太低调了，说要赞助我搞一个全广东最帅的颜色。打住，不是全广东，是全中国。这么牛的吗？你就说敢不敢挑战嘛？要是亮掌门觉得好看，我还准备一套特别的衣服。哇，有多特别啊？好不好看无所谓啊，最主要是亮掌门喜欢改色。你那个车改什么颜色，就看你的手气了。那开抽怎么抽？选4次，抽中什么颜色的球，我们有对应的色号，我们按它来设计。这个搞得有点刺激啊！准备好没有？准备好了，我来贴的，我来贴的，来，上，好的号码。哦，这个是31。哎呦，红色，喜庆红色，这个红色好，我跟你讲，豪车的用这红色，你看街上法拉利是不是红色？有一个耀银版，它就是红白搭配的。啊，这个我不知道，我就知道红色喜庆。好，我来了，来，这是单还是双？上。这个什么烧什么？白色，哇，是什么？白色的。哇，白色，其实红白双拼也是可以的，红哥。还有几个字？还有2个，来，还有2次。来，你不要慌，让陆姐来啊。让少女摸一下。不是手把它吃掉，我赌一手辣椒，不是手把它吃掉。不是，吃掉给它吃掉，来，看它好不好吃。这个球本来就没有霜在里面啊。有，找一下35哦。蓝色，我最喜欢的。这个红白蓝怎么搭？对啊，红白蓝啊，我知道了，红中带蓝，蓝中带红啊。蓝中带白。我跟你讲，也行吗？我跟你讲，我会用出我祖传天魔这么个大佬啊，给你们去想，给你拼出来好不好？家长们，你们觉得这个色怎么搭会好一点？不要着急，还有给点意见哦。看见我们的童子手，行不行？什么？29年的童子手，你讲这些话？看你下。哎呀，那是什么？这锤色还是撞色？这个撞色，撞色，给你啊！锤色。哪有锤色这个东西？你你放这边文凭啊？书读少了，我哥，你是不是？撞色是怎么说？老就是撞起来。哦，撞色就是撞起来哦。撞色就拼起来，撞色。哦，它就是蓝中带点白，白中带点红撞，然后3个一起又撞在一起，是不是？哎，陆姐，你这个没办法玩哦，你看，这颜色怪怪的。我再加大点砝码，嗯，搞好之后我拉上我姐妹一起给你拍一个大片，怎么样？哦，不要站着啊，帮忙洗啊！你想看大片了，快！喂，有点快过头了。等一下洗完，安排最快的师傅给我贴。好啊，亮掌门都等不及了，想要看大片了。我看，不要洗了的，是秘密来的，最后再看啦。对了。哇，龙哥搞好了，亮哦，站起来，叫红哥过来给那个惊喜，仪式感满满的，我就叫红哥过来，不能偷看哦，不能偷看，哇塞，你该可以了吗？我先给你透露一点点啊，作为一个宝马的一个红哥忠实粉啊，你看蓝白红，对，有感觉没有？你在讲的是啥感觉呢？是好的感觉还是不好的感觉？你找对了，来了，准备好没有？准备好没有？给他们安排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仪式啊！来，3、2、1，开！恭喜！撞色啊！蓝白红撞色，撞色啊！漂亮，撞的很好看是吧？有没有觉得很好看啊？好不好看？我怎么有点像我那个，有点那个啊？这个灵感是来源于我以前提桶跑路拿这个袋子直接走了。我们细品一下，越看越好看。你看，这个元素啊，我就特地搭配了一个烟，对吧？一个什么？对，你这搭不搭？撞色，你看撞色，撞色，你要有点缀，懂吗？对，就那种懂吗？感懂。我这个设计费我还没给你算嘞，融入了我10几年来一个设计灵感啊！这，我们听着就好牛。
家人们，千万不要眨眼了，把你的手机呢横过来，我们一起来静静的欣赏一下美丽的大片。看到我后面这条浑浊的赤水河没有？里面喝的大部分酱酒都是用它的水来酿造的。据说靠这条河呢，很多酒厂的老板都开上了豪车。今天刚好约了一个酒厂的朋友，看他开的是什么车。走，你的座驾呢？我听里面了。经过我的再三请求，双哥同意先带我们去看一下他们的酿酒过程，看一下我能不能把它学会，因为我也想开豪车。其实呢，我也很好奇，这1粒粮食是怎么酿成酒的？我们这些粮食呢是从哪里收过来的？我们这些粮食它都是通过这个本地啊，这个从农民手上这样收购过来。我们选粮的过程当中有一个叫咀嚼，就用嘴巴咬，嘴巴咬。就看它里面这个淀粉含量，还有它旁边有这个胶质体。我们的粮食要经过9次蒸煮，所以我们要的是皮厚、淀粉含量高、耐蒸煮、耐高温。所以只有本地小红粮它才有这样的特性，其他的这个粮食它就没有这种特性。好香啊，闻到没有？这是你们食堂吗？我们高粱出锅了呀，这是我们的酿酒车间。哦，哇塞！这个步骤对工艺的要求应该很高吧？肯定的，因为我们上阵有一个口诀叫轻松云薄快准稳，所以他对这个细节上面的这个要求啊就特别高。做2、3年的这种师傅，他肯定是不会做的，因为他会影响这个酒的出酒率和品质。所以一般都会用那个老师傅来做。你像我们这些老师傅，至少都干了将近20、30年。看来这酱酒好不好，还得是看这个酿酒的人呢。他们的脚不烫吗？烫没办法，他不能那个穿鞋嘛。鞋上它有胶。他们怎么都用铲子啊？直接用个铲子一铲就完事了？这个机器不行了，因为我们的传统工艺啊，我们祖祖辈辈传下来的呀。现在我们的人工成本就很高啊。是啊，你没办法，像刚才你说的，不能用机器啊，机器它做不出那样的东西。对，它没有那个味道，而且它会破坏这个粮食，它里面含有这个淀粉嘛。就像别人说的，贵就贵在这个地方，成本上来了，没办法。人工成本和时间成本啊。这些砖块是干什么用的？这个就是你刚刚制酒车间看见的那个曲粉，见过那个少女彩曲没有？我们这个叫做小麦上的芭蕾舞。我把它砸开，福哥你慢点哈。有那种坚果跟面包的香味，每一块发酵它不一样。我们的酱香说的就是这个曲。这个香味就来自这里。对，最主要的曲。所以在我们喝酒过程中会有那什么复合香、水果香、面包香。所以我们的那个配列表就是高粱、小麦、水。小麦就是做成曲块，然后曲块，然后我们再把它打成曲粉，然后作为酱香的这个原材料。老酒你们都喝过，刚酿出来的酒，我替你们喝一下。这个粮香味十足。有点上头。你们这些烧出来的酒就直接可以卖了吗？怎么可能？以后我带你去我们酒库看一下。鹏哥，你刚刚看到我们的生产车间对吧？你像我们的酒的话，正常的情况下，我们从生产到出厂，一般情况下至少5年。为了满足客户需求，有些客户他可能会喜欢喝酱香酒，他重一点的，他的基酒我们会选择7年或者8年，有些10年，然后再加不同年份、不同的轮次的调味酒进行9勾9。因为我们是9勾9嘛，不像其他香型，它可能会加一些香精香料啊，然后其他的这种替代品。然后酱香酒的话，它只能做9勾9。那我们酒厂最老的酒是多少年？最老的酒是80年的酒，比我小1岁。红哥，包装车间那边我开车带你过去看一下吧。来，终于可以看到老板的座驾了。高和像不像一台来自未来的车？跟架太空飞船一样，太科幻了。看这灯光，太有科技感了。看人家的驾驶模式，你看都带音效的，可惜了，这么好的国货最近出了点问题。双哥为什么会选择高和这个车呢？第一是喜欢嘛，而且支持国货，我觉得是应该的。是的，希望我们的国产呢越做越好，还有我们的国货野名老酒也越来越好。这么精致的包装不便宜吧？还好吧，因为我们的价格还是比较亲民的。你不是要去忙吗？你先忙，我来体验一下装箱工作。那你在这里玩会儿哈，红哥，我先走了。刚好双哥不在，他说的那些呢，我有点怀疑，等一下问一下他的人物。师傅，你在这里做了多久了？我是从老酒厂改到新酒厂，这开厂我们在这做起了。元老哦。待遇怎么样？这可以，
可以。待遇蛮高的吧？又给交界，待遇又相当好。这个酒厂竟然还有个夜都市，你说夸不夸张？这里有个休闲区，哎，这里还有个健身房，能撸铁，能打台球，哎，这里的员工真幸福。